为何没有心跳啊？为何？你的心呢？你的女娲石心呢？你把你的心放哪儿了？师兄，你非要我把师尊请出来，你才愿意说吗？啊！师兄，神农鼎，神农鼎在这儿，你把你的心，你把你的女娲石心去镇锁妖塔了。你要去哪？我要去换回你的心。不可以，师兄，没有神农鼎，灵犀就会死。灵犀，满脑子都是灵犀。你知不知道，要是没有女娲石心的话，你也会死的。一切因我而生，就需要我来终结。那天宫呢？那六界苍生呢？你是司战之神呐！我已经是第4代战神，战神也是会死的。我还能为你做些什么？助我暂保溃散生机，送灵犀下凡，渡3劫化魔期。渡3劫，化魔期。没错，这神农鼎兼具困守万物以及炼化万物之效。若以此鼎守住灵犀真灵，重塑精血肉胎，送去下界渡劫，便有机会可以除去他身上的魔气以及魔印。但肉体凡胎难敌洗仙池之威。3日后，恰是斗转星移、紫气将尽之时。正午时分，是洗仙池未能最弱之时。一旦错过，便要再等100年。灵犀不能再等。也就是说，灵犀必须死上一次，而且是3日之后。最难的还是不让诛仙起疑。我自有办法。要是说你一点私心都没有，我真的一点都不相信，打死我都不信。为了他连命都不要了，值吗？
我走，我会保护你，不会让别人伤害你。好美的月亮啊！我好像听见了，你的声音很好听。谁在说话？这么难听的声音？哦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是我。火精，火精？什么火精？啊，火精啊！我想起来了。虽然也没什么用，不过毕竟也是件宝贝啊。可惜了。对了，你的听力会逐渐消失，也就1、2天吧。过程会有些痛，不过比起刚才，舒服多了。紫云台的天将是你杀的，说话呀！此事早有定论，是青瑶为救灵犀而杀。这种话骗得了一时，你还想一直蒙蔽下去吗？明日你就不怕吗？怕什么？乐伯已死，灵犀本就身带魔气，必死无疑。只可惜不能捎上青瑶那个贱人。此事因他而起，母亲更是因他而死，那就由他终结吧。最贤灵犀，最贤灵犀，最贤灵犀。天君要亲自审问你。神尊呢？神尊怎么没来？无需多言，赶快走吧。加紧吧，莫让天君与诛仙酒后。神尊也在吗？神尊乃战神，天宫议事，他自然会在。走吧。
天君，灵犀带到。小仙灵犀，拜见天君。灵犀，你知道自己犯了何罪？小仙不知。他们都说，小仙身怀魔气，有能解开魔君封印的能力。可是小仙从小在桃林长大，从来没有害过人。我爹更是行医济世，救人无数。天宫要抓小仙，魔族也要抓小仙，还害死了我爹。难道小仙的存在就是罪吗？本座问你，那日你所在紫云台，你师姐青瑶是不是为了救你而杀了诛仙？绝无此事。我师姐虽然迷昏了天兵，但随后便为他们解了毒。我师姐在天宫任职多年，她是什么样的人，你们都是知道的。我师姐已经救了我，她又何必要下杀手，害死天兵？天君，此事有诈，还请天君明察。启禀天君，臣也觉得此事有问题。既是如此，先将他押回锁妖塔，押后再审。先传青瑶吧。天君且慢。恕臣无礼，这个小仙之事迟迟没有定论。他关在锁妖塔不是长久之计。当日他被锁在紫云台，有重兵把守，万无一失，可还是险些酿成大错。未决魔君破禁之念，臣以为此事不应再拖。启禀天君，臣以为天雷真君说的有道理。当断不断，反受其乱。既然已经确定灵犀与魔君破禁有关系，那就不需再拖了。众仙以为如何？臣等附议天雷真君。九臣，你呢？臣附议。神尊，你说什么？真神，
你刚才说什么？臣父倚天雷真君，为绝魔族之孽，灵犀他应斩立决。不是，战神，你以前可不是这么说的。此一时彼一时。当初本尊为了力保他，是因为魔族余孽行踪诡秘，又太过于分散。只有千日做贼，没有千日防贼的道理。本尊欲将魔族余孽一网打尽，必须以他作为诱饵。如今众号一族元气大伤，以不足为患。桃林灵犀必须尽快赶来。远通，出班。天君数城无礼，紫云台守将被杀一案，臣以证据确凿。灵犀，你虽身怀魔气，但并非不可挽回。三杯两盏，树影上心头，泪尽风上。记得，不论发生什么事，你一定要相信我。我信你。一场欢喜一场空，可念不可求，满心无人懂，爱不知可否。忘了留恋的时候，最不能回头，扑空的双手。回首，软语又还休。若情的是情的猜测，人死当是否？一朝不舍，一生难得，为你放弃。小仙子，小仙子。小仙子，我耳石恢复了。他们说话都太难听了，来，给本座唱首歌。哎呀，我差点忘了，你听不见吗？神尊，天君有令，明日是桃林灵犀行刑之日，在这之前，不许任何人进入塔中。喂！大人，滚！
灵犀，谁？谁在说话？我知道你向来胆小，今日一定是怕极了。九臣，你不要怕。今日大殿之上，都是权宜之计。本尊将一切都已安排好。明日你要吃一些苦，但本尊会带你离开，这会消除你身上的魔气，一切都会好起来。紫云台守将被杀一事，已经查明是袁同所为，他自会受到惩处。但是青瑶违背天条救你，也会有所惩戒。你不要担心，他不会有事的。此事过后，本尊会闭关，会很久很久。待你重回天宫，也无法见到本尊。明日紫云台之上，你不要怕。好感动啊！可惜你听不见，可惜你听不见。你说什么？孩子，孩子，孩子，我的孩子，我们的孩子。我若撒手不管，世间的事都可以与我无关。你说什么5万年前，幽都山口，你的孩子，他没有死。当年你和莫欢出逃，恰逢神魔大战，我赶到山口的时候，山口已经崩塌了。可是我在一个偶然的机会才发现，他并没有死。你知道他在哪儿？在哪儿？天宫，他叫灵犀。
兼具困守万物以及炼化万物之效。若以此鼎守住灵犀真灵，重塑精血肉胎，送去下界渡劫，便有机会可以除去他身上的魔气以及魔印。但肉体凡胎，难敌洗仙池之威。3日后，恰是斗转星移、紫气将尽之时。正午时分，是洗仙池未能最弱之时。一旦错过，便要再等100年。灵犀不能再等。火化仙君，时辰差不多了。报！禀普化仙君，山灵族国主灵月前来求见，求请天宫顾念蜀国情谊，交还山灵族嫡长公主桃林灵犀。啊！我说昨日战神为什么态度大变？原来在这儿等着我呢。哈哈，战神真是广交朋友啊，就连山灵国主都愿意任你驱使。不过，一个区山灵国主，能留得住这个祸害吗？天雷真君，请你说话仔细点。你这是在污蔑我师兄勾结山灵国主，欺瞒于天君吗？是与不是，你们心里最清楚。今日，别说她一个区的山灵公主，就是一品正神与魔有染，那也是死罪。哼，如果你们还有异议，本座便去天尊山，请天尊出关，亲自主持。战神，你的意思呢？天君到！山灵族国主灵月，请求天君顾念两族情谊，放我女儿灵犀。灵犀是你的女儿？是。灵月，恳请天君。即刻行刑！灵犀，拜别神尊。望神尊把此物归原主。行刑！报！
古华仙君，百善先传话，暂缓行刑。师兄，暂缓行刑了，先把灵犀放下来吧。即刻行刑！我既已注定要死，又何必再让你的生徒增杀戮？灵犀，九晨，我杀了你！师兄，给我女儿赔命去吧！别打了，丽月公主，别打了，快来看看灵犀！灵犀，灵犀，灵犀，我的女儿，我的女儿！我找了你5万年，灵犀。灵犀，
世界没有你，如果他还没有停，如果有眼睛没有风景，如果命运的排序没安排我们的相遇，那掌心的吻也许无路可去。真心总来了无迹，繁星也含蓄，爱是凡人不懂的天机，长在皮肤的命里，心动轨迹，斗转星移，因为你，这既然已算计，这爱情是注定。一长一短一颦一捺都是你，一颦一笑一言一行都是梦境。这一悲一喜一醉一泣生生不息，美得无与伦比。一长一短一颦一捺都是你，一颦一笑一言一行都是梦境。这一悲一喜一醉一泣生生不息，美得无与伦比。一生一世一生一世坠落像星雨，一草一叶一木一花它美得上你。一针一线一刀一枪，似无辜的烙印，参不透的玄机。灵犀他怎么样了？在紫云台被处决了。什么？哎，你这暴脾气怎么跟个男人似的？能不能听我把话说完？你说，若无满意交代，我青瑶便是拼上一死，也要为灵犀报仇。我也不知道我的答案能不能让你满意，但你那师妹应该没事。你刚才不是说，我师兄，他挖了自己的女娲石心，却换回了锁妖塔里的神农鼎，要为灵犀收拢神魂，重塑真身。当真？但此事你必须保密，任何人都不能告诉，包括程燕也不能说。你先走吧，我想一个人静静。这福音殿以后会安静很久。司命，这灵犀死了，我都这么难过，你说神尊该怎么办？
一切都会好起来的。